宛若，因为我知道你现在经营一个模特儿公司，对不对？ 是担任这个衣领的总经理了，是，对不对？你会不会认为说，现在的女性在职场上其实啊是没有再客气的，而且因为呢有能力的职业女性，那当然就会可以崭露头角。对啊，我觉得如果要工作的话，就是全力以赴。全力以赴。对，如果要客气的话，那就没意思了。对，就没意思了。对。但是这样子一来，会不会给男士们太大的压力？我自己个人是觉得，就是说，如果那个男士是很有自信的话，自信，对他应该是很骄傲有这样的太太。对对对对，没有错哈。那饶老师，您是这个教授啊，亲职的专家，是常常出现在很多的节目，包括 B 节目当中，拥有很多的观众，所以您在职场上也是表现非常的优秀。是。那您觉得这一点，您的老公是欲有容焉呢，还是觉得说怎么风头都你出去了？听说他现在在外面，如果有人问他您贵姓大名，他会说我是饶梦霞的先生。哇，有自信，漂亮。对对对，很感谢，以你为荣了。对，非常以我为荣。真的。对，你们敢不敢相信我的博士学位是他培养出来的？怎么说怎么说？因为我觉得我已经安于在家里带两个孩子，我是结婚的女人，还要去念书，还要拿 PhD， 太难，是不容易，不容易。他就说：“太太，你资质很好，你国小国中。”你资质真的说，他说你真的，他说你资质很好，你不要就在家里带小孩，你去念博班，你去念博士班。我可以帮忙带小孩，他那个时候已经是美国某一所大学的助理教授，漂亮。他说他可以一起带小孩，虽然他的带方法可能是我前脚去读博士班，后脚跟孩子说，你妈妈终于被我煽动成功去念博士的，他一定念得到，以后你们归我管。来，现在我们来比赛，看谁先睡着。哇，他带得好好啊，真的。句话，先睡着的有奖品，越晚起床的奖品越大。我两个孩子就互相努力的比较睡，你知道吗？对呀，所以他带小孩子的方式就是努力把他们给哄睡了，哎，弄睡了就天下就相安无事了。对对对对，他自己也可以休息。好，如中，你观察现在的女性啊，因为你也写书，你也是这个媒体的工作者，你会不会觉得现在的女性确实在职场上表现得越来越优秀，相对的男士好像就有点不长进，会不会？我觉得男性不是不长进，男生很容易因为舞台不是他，光环不是给他，对，他这个酸味就出来了。哎呦，其实我们都很支持你们，但是什么呢？我很久没有站在舞台的高峰，怎么会现在大家都叫我饶太太的先生呢？这让我有点失味。对，所以我觉得男人的自卑感跟酸味要隐藏一点点，要多欣赏老婆的好。哎，那因为你还没结婚嘛，如果你的老婆呢，哎，像宛若这样子，她太好了，太会赚，去赚，毛起来就赚，而且认识这么多模特，去去去。所以你是完全可以接受的，对不对？我完全可以接受，而且我觉得我们现在的男生应该要学习欣赏老婆不同的层面。你知道吗？我们常常会说，我们欣赏一个女人都会说啊，好年轻啊，好青春啊，好美丽啊。我们是不是可以开始欣赏我的老婆是很干练，很女强人，很聪明，对，很会念书，对，是不是可以多一些这些形容词，也让女人听听看，说原来我不只是外表，我开始被人家重视到，其实我是有能力。我觉得如果讲得很好，而且我确实觉得现在的男士有这样的觉醒。今天呢，我们到现场来看看有几对夫妻，哎，他们都很支持他们的太太呢，去外面呢去开创他们的事业。我们先来看看第一组，哎。这一位呢，米娅跟她的老公叫做日烧哥。这个米娅她以前是华航的空姐，哇，现在做什么呢？这形象落差很大，现在是做蜜月蛋糕。来，我们欢迎两位。好，米娅这个做空姐已经做多久了？之前我在华航上班将近11年，做了11年都是在空中飞，是不是？对。然后11年之后就决定退下来啊。其实有挣扎啦，因为毕竟空服员是每一个女生的梦想啦。对，那我大学毕业之后，我就很幸运的，就是直接就是做了空服员这个工作。那我想说，10年的光景都是在世界各地，哦，吃吃喝喝，飞来飞去，然后玩乐什么，其实该吃该玩的，在10年当中其实也够了。还有另外一方面就是说，10年。其实工作环境跟自己的岁月不饶人啊，对，身体可能也不堪负荷，对，所以说变成是有时候下班之后就常常挂病号，哦，对，还有就是有家人没有时间可以陪家人，因为我本身是读历史的，历史，语言，甜点没有关系，哎，真的，差好大
有没有？这三个点差好大。没有人知道啊。你读历史的那啊，毕业不是当老师，就是继续研究啊，研究什么？哎，我也不知道。对，然后所以变成是。可能是兴趣，我喜欢念历史，然后历史方面的故事，那尤其是甜点方面的，例如说这个甜点的起源在什么地方？哦，真的，像意大利，还是有一点关联嘛？对，变得把它扯在一起。这个工作让我跟这个我现在做的事情结合上。意大利一定找提拉米苏最原始的地方在什么地方？对，那所谓的德国黑森林为什么要叫黑森林蛋糕？对，奥地利的沙盒蛋糕为什么叫黑森林呢？顺便问你一下，其实黑森林蛋糕是起源就是它有一个特别的比例。对，像奥地利有一个这是算一个历史故事啦。有一个宰相梅特涅。梅特涅、对，他特别喜欢这种巧克力的蛋糕，可是巧克力的它可可的比例一定要。照那个比例才能够叫黑森林。黑森林，那取名叫黑森林，纯粹就是因为它黑黑的。也不完全，因为它起源于是德国南边。德国南边那个德国其实有分三个地方，北边嘛，中部跟南。那南部是属于黑森林的部分。对对，因为奥地利跟德国刚好是处于那个中间。好，不错不错，这样子的话，我们就是我临时考了一下，随堂考，果然是有研究的，对不对？这就对了。最早的时候，其实你不是做蜜月蛋糕，你是做什么？刚开始其实做什么铜锣烧啊？对呀，其实我是。刚开始我们爱做一个东西，或者是喜欢一个东西，你只要，可是你不专心，就是说没有专心认真去研究、去钻研的话，其实失败率是很高的。对，因为我跟你讲，我刚才一直在访问你的时候，我一直在旁边瞄一下日少哥，日少哥的表情始终都是一号表情，就是有一点无奈这样子，然后蛮严肃，也没有什么笑容。日少哥今天来有压力吗？今天会陪他来，当然是没有压力的情况下才会来。啊，为什么刚才表情都冷冷的、酷酷的？可能每天面对电脑的后遗症吧。真的哈，啊，你看到我们现场这么热闹，没有让你觉得比较温暖一点吗？有啊，感觉今天看起来很多年轻人感觉上蛮快乐的。我还以为你那个表情冷冷的，是因为老婆要卖这个甜点，自己开创事业，你是有点不情愿吗？没有啊，像其实来讲，像甜点这个东西，我是一直觉得他想做，我就一定会去支持他。哦，真的吗？他想做什么，你都支持，这么好？哎，对。那像之前铜锣烧，他就是有遇到一个毒奶粉事件。对，那可糟了。本来有实体店面，你们本来有实体店面的。对，实体店面，然后因为毒奶粉的关系，变成客人不会上门来买。然后那个时候我就在一个礼拜之内就决定了，我要把店面收掉，直接改由网络来经营。你现在等于就是说你的工作跟这个老婆的这个事业是结合唯一的吗？还是你另外有其他的工作跟事业？没有，现在就是专心做一些通路的结合，还有网站的维护之类的。那但是你也就是说很愿意，就是在他很忙的时候帮忙他来带小孩照顾家里吗？对啊。